和大家分享各个空心半烫面口袋饼的做法。这个半烫面饼呀，特别的柔软，真的是凉了也不会变硬，而且夹菜夹肉都可以，可好吃了。500克的面粉，5克盐，一半用150克的开水烫面，一半用150克的凉水搅成面絮，揉成光滑面团，醒面30分钟。小碗中加入1勺面、2勺油，调成稀一点的油酥备用。醒好的面直接搓成长条，分成7个等份的面剂，取一个面剂擀成中间厚、边缘薄的皮，这样做避免饼的薄厚不一。在中间涂抹一层油酥，不要太多，再像包包子一样漱好口。再用这样，用上推下拉的方式，轻轻擀成像视频中这样的饼。锅里刷油，放入饼表面刷油锁住水分。这个饼压翻2至3次面，烙成这样鼓鼓的，两面金黄。出锅以后，从中间切开。这样做的口袋饼，基本薄厚也一样，搭配自己喜欢吃的配菜，可好吃了。喜欢订阅我，做给家里人吃吧。